2021年12月24日至29日，在银装素裹的锡林郭勒盟，纵行冰雪，一汽丰田全车系冰雪试驾会，在巧夺天空的皇家猎场、上都湖原生态旅游牧场燃情开跑。一汽丰田携全系车型奔赴冰雪世界，纵行驰骋，不仅充分展现了产品在极寒环境下的卓越性能，生动呈现了冰雪路面下酣畅淋漓的驾驶乐趣，更以强者姿态传递深厚的品牌自信，为2021年收官，更为2022年凝心聚力。极寒复杂的冰雪地域历来都是检验汽车的绝佳试炼场，距离北京车程500公里，位于内蒙古锡林郭勒盟正南旗的上都湖，据考证受远古时期的火山喷发影响而形成，这里水草丰茂，环境优美，一到冬天，超400万平方米的湖面不仅被厚重的积雪覆盖，更会凝结数十厘米的冰层，堪称是绝佳的天然冰上赛道。正是源于对产品在极端条件下的实力自信，一汽丰田不仅仅是体验冰雪，更是征服冰雪。在这里，一汽丰田按照等比例完美复刻世界四大赛道，并规划了一条近20公里的复杂越野穿越路线。超高难度和极富针对性的设计，将是一汽丰田全车系硬核实力的最佳见证。在考验加速能力的长直道和考验弯道性能的发卡弯和高低速弯，全车系依托于澎湃的动力和扎实的底盘，跳起一出冰雪华尔兹。面对湿滑、崎岖、积雪交错的复杂越野路况，一汽丰田 SUV 放家族凭借着强大稳定的动力系统和四驱系统，如履平地，所向披靡，充分展现了狂野不羁的越野实力。冰雪不仅仅是 SUV 的专利，首次联合登上冰雪的亚洲龙与亚洲狮两款轿车，动力澎湃，操控灵活，精准的进弯与优雅的出弯，如同冰上芭蕾舞者。承袭丰田汽车 QDR 高品质基因，一汽丰田全系车在恶劣复杂的极寒场景下展现了绝佳的可靠性，带给驾驶者极大的信心，在冰天雪地中轻松掌控，收放自如。双擎车型作为丰田汽车的金字招牌，在冰雪试驾中更是大放异彩。丰田全新一代混合动力系统 Toyota Hybrid System 的动力控制单元和动力分配系统相互协同，实现引擎与电机自如切换，动力分配无缝衔接，带来行云流水的驾驶快感。当需要急加速时，引擎与电机共同迸发出澎湃的动力，强悍的加速性能令人印象深刻，最强混动当之无愧。从城市到雪原，THS2 混动系统也演绎了从可靠省油到纵情激情的完美升华。皇冠陆放、凌放、荣放三款 SUV， 其双擎四驱版搭载了 eFO 电子四驱系统，在后桥额外配置了一台最大功率40千瓦、峰值扭矩121牛米的电动机，除了提升后轮输入扭矩，更让前后轮扭矩分配更加灵活。前后扭矩在1000:0、20:80之间，根据路面抓地力从容分配，从而使通过性和行驶稳定性更上一层楼。在附着力较低、复杂多变的冰雪路况下，得益于 eFO 电子四驱系统，车辆四驱动力分配响应积极，让车辆在光滑如镜的冰面上仍然抱有精准的循迹性，轻松通过每次弯道考验，也令驾驶者倍感安心。以冰雪检验卓越，以赛道诠释激情，一汽丰田全车系驾驭冰雪，展现王者实力。面向未来，一汽丰田始终坚持用户第一，为中国用户量产幸福的初心不变，持续扩充产品矩阵，满足各种细分市场和使用场景的需求，以精炼的产品和人性化的服务，竭诚用更高的价值温暖每一位用户。